今天要分享这道芋头甜汤。习惯先把它清洗一下，然后再把它切小块一点，切小块一点比较容易熟。再用饮用水再帮芋头清洗一下，这样的话比较干净一点。先把水煮到沸腾之后，再把芋头放下。那盖上之后的话，它比较成瓦斯粉。芋头放下之后不要马上放糖，要等大概10分钟之后的话再去放糖会比较好。一样盖上锅时，这样比较省瓦斯费。接下来你可以再放砂糖下去，但是我不喜欢吃太甜，所以就没有放了。那如果你想要再吃软嫩一点的芋头的话，你要再继续煮，但我们需要想要吃硬一点。如果你有牛奶的话，也可以变成芋头牛奶哦。欢迎大家做做看哦。